做个斑斓膏。谁会？当然是你会了，我会了，我去洗，我会洗。每次跟你们搞这些东西，就像开盲盒一样，就是你们觉得我会。来，先开水煮一下是吗？不是，切多大？不是你都说开水了，大哥水没开，哦，冷水下锅，冷水下锅。是冷水下。我记得是这样子的诶。吹不到海南的风，吃点海南的斑斓膏。谁说吹不到海南的风？我就根据我的经验，是不是现在就放小苏打？哎呀，不是我去拿小苏打，那个视频说是等打好了之后再放小苏打。哦，他一定对，我就一定错。啊，你对，你对。水开之后放肉上来。我都说水开再放了，我好了，赶紧捞起来，捞。他一定对呀、他一定对吗？不捞了。他不一定对，但这个做法肯定是错。啊，水滚了，放了。以上是错误做法，这才是正确的。确定这样子煮它还要对，还要对。好了，一点，这样子防止它变颜色，会绿得更自然。录一下就得了。这多少克有斑斓叶啊？不知道，懂了，2把，不是，这能不能按下比例2把。盖几。纯绿，好看，好喝。鸡肝大，拿这个喂鸡。那不成了海南斑斓鸡了？文昌鸡，没有斑斓鸡。又放啊，放2遍了不？等一下，万一翻车，我就可以赖他了，懂吗？好，没有筷子啊？不舍得用。啊，没有买到马蹄粉，用木薯淀粉，哦，一样的功能。不懂。差不多都是粉，加完去。适量，多了多吃，少了少吃。嗯，得了。多放点稠点就不会不成形了。哦，加白糖，水滚。水滚就关小火，一定要把它搅拌均匀，再加进去啊。先把这个生姜加到稠热，关火，慢慢的把剩下的加进去，这个粉就这样调着了咯。调个椰浆，加入130克木薯淀粉，加一点来自中国糖都的白糖，健康可以。少克牛奶。随便开心就好，别这样全部放完。效果不错，看着还可以。说实话，不是我这个人三炮，我现在感觉我在做卷筒饭。蒸多久3分钟，咱们不平，一定要水平。拿水平仪来量一下，把那激光水平仪放进去。找水平还得靠我。再少一点，太薄了。好了，就这样子了。再来一层，再来一点，补一下那个空。有没有可能它已经熟能在这边吗？熟了。好了，盖了，不理他了。这为什么是这个样子呢？没事，继续。好，开始计时3分钟。来，来，再上一层。我怎么觉得没熟嘞？哎呀，熟了。熟了。好，确定吗？就这样。确定。来，再来3分钟。人好像发不了车了哦。是不是还要再等一下？等啥？你摸它。等我。就人家做甜点那都是小锅小灶的，你搞个大锅来，一点那种精致感都没有。知道为什么？走你！成不成？应该是那么多水呢？这水蒸气。生气的不一样的。哎。50啊，这里水龙跳不是这样学的。帅哥。哟，你们去哪里？你们回来吃饭吧。来，来吃了。冷却半个多小时了，试一下，你看。你看这个效果，咚。我切给你们吃啊。是啥情况？里面还能拉丝，还能拉花，我跟你说。你看那个刀下去，
为什么要做斑斓糕？谁教你们做斑斓糕的？其实我看的教程是说王叔是绝对不会翻车，我现在证明给大家看，跟着他还是会翻车。这是你的，他就一定对啊，他就一定对啊！味道是对的，形状不对而已。来，就这样吃啊。斑斓糊。咬不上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咬不上来。该有的味道都有了，就是没形状就是。没有形状而已，这一点不差，差哪里？我跟你说，好吃爱吃，股东吃。重新做一次，我就不信不成功，这是不听他的。下次我带计量器来。下次我带水平仪了。危机。好吃爱吃，鸡爱吃股东吃。